中府养不好，百病都来找。牢记四多四少，健康到老。三伏是一年中最热的时节，而三伏里中伏又是最热的。炎热的气候会给人们的身体带来诸多不适，更容易使人受到疾病的困扰。如何平安健康的过完炎热的中伏呢？一起来看看吧。中伏天保健康，谨记这四多。一，多喝姜茶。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中伏气温太过炎热，人们很容易贪凉，导致寒气湿气入侵，而姜是暖心食品，适当的食用有利于湿寒从体内排出，尤其是一些有风湿疾病的朋友，适当的饮用姜茶还可以起到冬病夏治的作用，帮助缓解疾病。二，多吃三瓜。中伏天不适的气候会使人大量流汗，食欲也会减退，为了保持身体的健康运转，蔬果是必不可少的，建议大家夏季防暑保健应多吃三瓜、西瓜、黄瓜和苦瓜，这三种食品都有清热解暑、除烦止渴、防止热盛伤津、口疮的功效，并且营养价值非常丰富，对健康大有裨益。三，多吃杀菌蔬菜。夏季是感染病高发时节，建议大家在夏季多吃杀菌蔬菜，例如洋葱、韭菜、大葱等，这些蔬菜中含有植物黄腐杀菌素，对于多种常见病菌都有很好的杀灭作用，可以帮助人体在夏季受病毒的侵蚀。四，多泡脚。中伏天，建议中老年朋友可以适当的泡脚。有些人认为泡脚都是冬季做的事情，其实夏季泡脚的养生功效更佳，尤其是三伏天泡脚，对于一些体内有阴寒湿毒的朋友和一些有风湿性疾病的中老年朋友都可以起到有效的缓解和的作用。这也是大家常说的冬病夏治，中伏天保健康，牢记这四少。一，少吃冷饮。盛夏时节天气太多炎热，很多人都喜欢喝一些冷饮，但是夏季人们的脾胃功能都较低下，也容易出现腹泻或是胃口不好的情况。如果喝冷饮，不仅损伤肠胃，更会导致湿寒邪气的入侵，身体百害无一利。尤其对于那些有风湿疾病的朋友来说，冷饮更是要远离。二，少吃油腻。三伏时节，吃过多油腻的食品会造成肠胃的不消化，从而损伤肠胃功能，更会危害中老人群的心血管健康。三，少开空调。空调房间与室外温差大，人们一冷一热的交替会使患有高血压、动脉硬化的中老年人群出现意外。同时长期待在空调房间，由于空气不流通，房间湿度低，还会引发空调疾病，对健康不利。四，少生气。夏季是心脏病的高发期，这是因为夏季炎热，人们容易感觉困倦烦躁，容易动怒。中医也认为夏季养生要先养心，心与夏气是相通的，因此夏季大家要注意保持情绪的稳定，心情自然凉，从而达到了养生的目的。小结：中伏天气暑气过盛，人体阳气太过宣发，而会出现阳气匮乏，加之一些不良的生活饮食习惯，很容易导致疾病的出现。大家想要保持健康长寿，一定要注意中伏时节的保养。想知道更多关于健康养生常识，就请关注我们93分生活吧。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